朋友们，这是我种植的贝贝南瓜，今天给朋友们分享一下怎么去保留它的藤蔓。朋友们看一下，贝贝南瓜长到第五片叶子就开了一个雌花，上面花还有四五个，一二三四五啊，它的主蔓的话坐果能力是很强的，所以呢我们啊只需要保留主蔓就可以了，所有的侧芽全部都打掉。这株也是一样的，一二三四五，这些侧芽给它打掉，现在用绳子给它吊起来。上面比较嫩的，我们过两天等它长长了再绕。好了，前期就这样了，等它后期的藤蔓长长了之后我们再绕。